当你在哭的时候，他在微微浅笑的时候，大家一定在恨他，说这个禽兽不如的东西。一个人要无情到什么地步才可以这样去伤害一个人？所以你说你今天愿意回头是真爱他，我是真不相信。被涂老师怒斥禽兽不如的男生就是小鹏，那么又是什么原因被老师这样说的？原来在老师们调解两人的情感中了解到这样一件事。突然间有一天有一个微博艾特我，上面是他和别的女人的合照，照片上的内容是他们两个现在相处得很好，而且都一年多了，想让我退出他俩的生活。我才意识到他根本不是累了，他是劈腿的才要把我踹了的。台上痛哭的这位女生就是小玉，而伤心的原因正是因为男友劈腿别的女人把自己踹了的这个负心男。现如今男友又求助到节目组与其复合，这种厚颜无耻的行为被涂老师怒斥禽兽不如，根本就不相信眼前的这个负心男会真心悔改，所以才有了刚才那一幕。那么这个负心男到底做了什么事让人这样气愤？事情的起因还要从男生小鹏的承诺说起。毕业的时候他是这么跟我说的，本来我家里是在外地，然后他家在沈阳，我家里给我找了一份挺好的工作，我当时跟他商量的时候他跟我说希望我能够留在沈阳，就是陪着他，然后我就把家里的工作也推掉了，跟爸爸妈妈也是很生气。然后他这么跟我承诺了，他说一年以后的话他家有个房子可以退下来在外租，然后就可以娶我跟我一起结婚。我当时特别傻的就相信了。小鹏的一句承诺让女友辞掉了家里的工作，不顾父母反对留在了小鹏身边，而当时对于男友承诺结婚的事也是深信不疑，一直在等着两人步入婚姻的殿堂。但结婚这件事小玉整整等了一年，可等来的结果却让小玉失望至极。他一年以后再问他的时候，他说那个房子不能够退回来，说是给他一个什么我根本就没有听说过的亲戚的一个表舅，说他得了尿毒症，需要他们家的租金才可以维持生活。他根本那么多亲戚为什么需要他来去帮助？他根本就是不想跟我结婚，想来拖延我。不管是故意拖延还是真的有这么回事，结果就是两人的婚期只能往后拖。但是主持人灵机一动问了女生这样一个问题。姑娘，他没房子你愿意嫁他吗？如果他对我好的话我就愿意嫁给他。现在得对你多不好啊。如果小鹏是真心想娶女友，那么即便没有婚房也可以结婚。而女友也坦言，只要男友对自己好，即便是没有婚房也可以照嫁不误。那么既然这样，为何两人还闹到如此地步？主要原因就在小鹏身上。在两人相恋的这四年当中，小玉就像个提线木偶，被男友随意摆弄，从来就没有自己的朋友圈，都是围着男友身边的亲朋好友生活。但即便是这样，也只有极少数的亲戚朋友知道两人的关系，因为小鹏从来就不主动向别人提起自己的女友，甚至连自己的父母都不主动公开。还有呢，上大学的时候呢，他父母来看的，我知道以后特别高兴我去找的，然后到了以后我都站了20多分钟了，他都不说我是谁。后来还是阿姨问的，说这女孩是谁呀，你怎么不给我介绍一下呢？他说我只是他一个普通的朋友和同学。每当提起往事，小玉就痛不欲生，面对男友的这种做法很明显就是在故意隐瞒两人的关系，其目的是什么可想而知。小鹏对女友的爱根本就不是真心实意，只不过是把她当成一个工具而已。作为恋人关系，小鹏能做到这个份上，平时对女友自然也好不到哪去。他从来都不管我，他过生日的时候我提前好几个月就会给他准备东西，准备给他买东西，他什么都没有送过我，就连情人节的时候一朵花和一朵玫瑰都没有给过我。在热恋中的情侣，情人节送些礼物给对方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，这样不但能增加彼此的感情，同时也能看出一个人是否真心。小玉每次都会提前给男友准备好礼物，可到了男友这里却连一朵花瓣都没有。而小鹏听女友这样说，却还能振振有词地为自己狡辩。那你也不是那种务实的人呢，一个玫瑰花一个小玉能代表什么呀？你明明知道我不务实，连个花瓣都没有送过我，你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我们俩在一起那么长时间了，何必要在乎那些东西呢？那是一份心意，你根本就不喜欢我啊。对于男友的狡辩，女友更是伤心欲绝。在这四年当中，小玉为男友当牛做马，甘心情愿为他付出，而小鹏却得寸进尺，直接当起了皇上，
就连吃饭都要女友一口一口喂着吃。他不吃饭的时候，我一天三顿去喂他吃，一口也喂他吃，他才吃。可怜的小玉还没结婚，就提前当起了妈妈的角色，在家里把男友供起来养，平时的家务全包，脏活累活都是一个人来干，就连男友的饮食起居都要照顾得无微不至。而在金钱方面，自己一年都不舍得买一件衣服，却舍得给男友买名牌穿洋装，并且在外边也是一样，男友的一句吩咐就得立马照做，经常被男友呼之即来挥之即去，完全成了男友的免费保姆，而且还是最听话的那种。但话又说回来，小玉做的这些也都是甘心情愿，为的就是能换来男友对自己的真心。可小玉的想法太傻了，这么做不但让男友看不起她，只能让男友更加肆无忌惮地去伤害她，而事实也确实如此。他说他最近特别累，想静一静，然后要想要我回家、我就特别听话地回家了，把沈阳的工作也辞了我一直等着他来接我、好几个月了他也没有动静，当我再问他的时候，他说他跟我没有感情了、觉得我俩不合适。小鹏故意欺骗女友，其目的就是想让女友离开自己，而傻傻的小玉却信以为真，乖乖地听了男友的话，回到老家等待男友接她回去，可等来的却是分手的消息。其实分手这件事小鹏早就蓄谋已久，只不过是单纯的小玉并没有意识到而已。但不甘心的小玉还没有死心，幻想着和男友还有和好的机会，于是就孤身前往沈阳找了一个出租屋住了下来，想找机会和男友重归于好。直到有一天，小玉的发现让她彻底失望了。突然间有一天，有一个微博艾特我，上面是她和别的女人的合照，照片上的内容是他们两个现在相处得很好，而且都一年多了，想让我退出他俩的生活。我才意识到她根本不是累了，她是劈腿的才要把我踹了的。小玉发现自己深爱的男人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，并且都已经交往一年多。当小玉了解实情后，才意识到当初男友让自己离开的原因并不是因为他累了，而是劈腿才故意把小玉支走的。现如今小鹏也不再隐瞒，直接告知小玉不要再纠缠自己。这突如其来的消息对小玉来说似如晴天霹雳，怎么也想不到自己曾经那么爱的男人如今竟做出如此狼心狗肺之事。说到这，主持人迫不及待地想听一听男生的解释，真的搞不明白一个对你这么好的女孩为什么就劈腿别的女人呢？当时也是一时糊涂，我就跟那个人在一起了，然后后来我跟他也分手了。现在那女生给你买东西吗？她也给我买过。那你给那女生买东西吗？也给她买。跟那女生看过电影吧？看过。那你跟那女生什么对路就在一起了呢？我们俩就是别人，就是通过我朋友介绍，就不是介绍，就是认识的，偶然认识的、然后就神不知鬼不觉在一起了。小鹏和一个偶然认识的女人擦出了火花，神不知鬼不觉的就劈了腿。藏到野花香味的小鹏完全忘记了和自己相处四年的女友，能给别的女人买礼物、看电影、搞浪漫，却不曾给深爱自己四年的小玉送过一朵玫瑰花，反而却用劈腿的方式去伤害一个这么爱你的女人。而更可气的是，如今小鹏被那个女人甩后，才知道曾经的小玉对自己是多么好，竟利用小玉对自己的真心，厚颜无耻地向小玉求复合。那么小玉能原谅这个狼心狗肺的男人吗？他现在找了我说想要跟我和好，你就来了？但是我心里真的是有的，我放不下他。从小玉的回答中不难听出，根本就放不下这个狼心狗肺的家伙。而在这四年来，小玉对男友所付出的这些，其实小鹏心知肚明。也正是因为小玉的爱，所以小鹏才利用他的感情来到节目组请求复合，但这一切都被涂老师看在眼里，根本就不相信小鹏是真心回头。当你在哭的时候，他在微微浅笑的时候，大家一定在恨他，说这个禽兽不如的东西。一个人要无情到什么地步才可以这样去伤害一个人？所以你说你今天愿意回头是真爱他，我是真不相信。一个对你这么好的女人，你却能这样无情的伤害，这种禽兽不如的人如今还要浪子回头，涂老师是一百个不相信。不过对于女生来说，涂老师也非常气愤，怒劝他不要再相信这样的人，要做一个有自尊的女人。一个人要是蠢到什么地步才甘愿让这么个人来无情地利用你的情感？没有谁这么听话，机器人都会断电的，你怎么就这么听话呢？我们说在感情生活当中，自尊是一定要留下来的，那是唯一一点可以慰藉自己的东西。
请问你的自尊在哪里？在爱情当中，你可以甘心情愿付出，也可以不顾一切的去爱，但唯一一点就是一定要有自尊。如果连自己都不尊敬自己，还指望别人去尊敬你们？所以说要用正确的方式去爱，而不是去做一个蠢女人。那么听了老师的话，小玉又会作何选择呢？行行行，你们站吧，我不见证。来来来来来，过来过来。这个结果真是让人气愤，女生竟然还能原谅这个禽兽不如的男生。涂老师见状也是气愤的离开，坚决不见证两人的爱情。但生气归生气，既然已经是这种结果了，那又有什么办法呢？说也说了，劝也劝了，现在也只能祝福他们俩吧，希望男生这次是真心悔改，女生好自为之吧。好了，视频看到这也该结束了，关于这对情侣大家怎么看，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